们应该灭了吧？杨在拉呗，杨在拉。为什么不打盾啊？接兵可以吗？那个去上路是干嘛的？上路又没人。哎，不是飞走了啊，吗？秀到了，能玩吗，大哥？小大，到底能不能玩？女王也不放大，文王也不放大。好拱。不是我4级的不话，也行吗？4个人抓火猫被火猫秀。哇操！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在都在手机呢？王大爷是猛犸大爷神。完了，总算有个人类说控盾了。下路我控到人，你们技能全交好不？我不想因为生化这种情况再抽杀人。干嘛打盾？哎，为什么女王不放大？有大。可以直接动它。我在路上。哦，原来这波长期没大上当了。他妈对着兵器甩的，我操你的！盾里面。能干吗？火猫？点人波，能顶。完了，什么情况？啊！哎，能把你出大了，我老哥现在选控了，哇，玩不了，我还是玩不了，老哥什么情况？老哥真玩不了，真玩不了。看盾。完了，森哥无敌了，森哥有大。对，有眼，先反眼。我操，走过来就送了。在脸上。完了，森哥无敌了。完了，这个还有魔晶，华莲死了，我操！他拖着我的拉。打一下。不是是人吗？右边还有东西吗？太变这把态了，美杜莎都不能无敌吗？一注完了，感觉这把美杜莎是随便。将军就是干嘛？兄弟们！没大招。我操！兄弟，太恶心了吧！右边团战不是随便打吗？太变态了，太变态了！你们赛事魔枪是干嘛的？你们可能没注意好吧？美杜莎第一波那个女王单杀兵女的时候，美杜莎直接把大给摁了，兄弟。完了，老公，这游戏真玩不了。老公又死了，老公。你开了个雾啊！我太恶心了，这游戏玩的。哇，能玩吗，兄弟啊？我就盯拉比克了，拉比克有拉，我感觉。2比0，极品菜馆这把都赢不了，那真的不用玩。这种赢不了，确实没了，好吧。哎我操！什么呀？哇，太变态了！完了，刘家军一出手就赢了。哎，不行打钱吧，主要是这个我顶不到人。我到现在还没有听到过练这个一句话。你妈这也能让森林狼赢吗？太恶心了吧！啊，被刘家俊出山他妈指挥了2句，然后就赢了吗？就。我操，这么远的拉吗？为什么？这也叫大啊！这大招什么意思啊？能玩吗贴了再说。能玩吗，兄弟啊？分身散尸魔炉枪，我操，你全是小剑，兄弟。哈哈哈。要交大了，那死不了，你看的。继续带比赛。哎，华烈打到现在一句话没说过吧？还真的没说过。他好像我不知道对线技术没说过，对线技术看的是森哥视角，反正10分钟之后开始看就还没说过。是的，就是应该是说的是让华烈别说话，然后前期实际上还说话，后期说话，应该是。感觉应该是下了什么指令，说什么华烈别说话之类的。哎，少说点。那华烈行，那我不说话了呀。不行，开不了。森哥大森哥直接大死双辅助。我们后面被抓完了，玩不了。女王什么情况？玩不了。怎么跳上去了？女王4人嘛？女王什么情况？女王什么情况？能走不？死了。走不了，玩不了。哎，那不。华炼这个出的不是蝴蝶啊，华炼这个出的是啥？怎么还有个隐身的东西啊？大闪失，我的 fuck！大闪失带了个这个1400是干嘛的？大引刀。大引刀。这能赢的装备吗？这赢不了呀，这装备。大引刀吗？我操，太变态了吧！华炼这个能玩吗，大哥？那边你应该走不掉。我既然会跳左，曹曦有跳到反跳大的话，我是顶不住的。啊？哎，这么还行啊！我靠！哎。曹曦要死了！两枪击，曹曦没表吗？森哥，我应该要死。不是女王出的装备能玩吗？我再问一下，女王出一招真能玩吗，大哥？你们大陆羊住了 ，nice， 他老公，我这把也能翻盘吗？哇，太不可思议了吧！华炼在怂什么？华炼，你他妈打火锅都来呀！华炼，打不了要走了，别走。哎，别都拿不了，打不了。拖了我的捆，走，打不了。
链子哥要不出这个大引刀就更完呗，怎么就出了一半？出了一半干出逼。看人打林肯吧，老引刀也太变态了吧！哇，链子哥，再打！我被抛了，这个有魔镜门，我被抛往下跳了，被撞跳了。要不来下走，狗踢你。哇，老高他被火那个魂无限断跳，老高。哇，人家还在干嘛？我能买。女王又在干嘛？女王在那里说还行，还行。阿比克有买，有买。怎么美团没蓝了？不是华联怎么又没蓝了？我在啊，怎么没蓝了？看着那个美洲这潮汐单打没蓝了吗？被举了，被举了。玩不了，这游戏玩不了一点。真玩不了。我能破坏他这个潮汐，他再往里过来。不行，我顶不住了。我操，大闪失！美洲沙没蓝了。等，我看能不能找到。一个人啊！哎不了了，拉住，能杀！蛇柱接冰崩，我掉大了。好像有点机会啊。能杀没蓝了。美团打人家分进来打没了。不是能玩吗？我操，打不了了。好脆啊，链子哥！把你沉默一下。感觉30分钟的美杜莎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感觉这个英雄不厉害了。这不还能被左边玩起来吗？这么崩的火吗？哎，这怎么敢去的？这怎么敢跳过去的？太变态了，这玩不了，这玩不了。还是选拍熊吧，兄弟。不是，菜馆这样玩，他选什么都赢不了。我说实话，这样玩什么都赢不了呀，这怎么赢啊？这真的是跟英雄跟 BP 没有关系了。猎食物现在本来就是很容易猎的，我只是感觉这个美杜莎让我们一级压力好大。有什么压力？就是我感觉一级压力好大吗？不是，我森哥到10分钟那里知道他。绵绵说美团感觉这边是美团压力好大。森哥在问有什么压力？我压不了潮汐不怕美杜莎的呀。有什么压力？森哥在问有什么压力？森哥打完那句有潮汐不怕美杜莎，妈的，这也能装起来的吗？我只觉得他没有，然后他是个飞机。妈的，下次他妈的鹏哥去他妈。我觉得我们这把打成这样，主要是因为不是美杜莎不是随便打潮汐吗？随便打，这潮汐怎么看都美杜莎。别的不是他妈抓着打吗？我说，就是我感觉这个美杜莎这个给的压力，也就是华莱没输直接兵呀。单防了吧？而且我们对线打好点，他没那么肥的呀，他这把对线挺屌的，我说实话，他打挺好的。啊！妈的，对线这么西林斯说对面他妈对线打得很好，我操！知道意思他是吗？我去听听森哥什么情况？西林斯说，他这把对线打得有点屌。就是想狗，我感觉随便狗。他打完这个对线没有意识到他不能选那个口水吗？他狗了，我也会肥啊。美杜莎打那个潮汐，只要你稍微狗一下，他后面打不动你了，就是你跟他是对刷的。萝莉受不了了，后面打不动你的，那森哥为什么一直被打的狂掉血呢？效果，这3、4选出来的效果肯定是达到了的。中期呢，小歪木马很难发挥了。